Hello， 小伙伴们好呀，欢迎来到极客船，这里是喜欢玩键盘的船长。今天给大家带来一款是来自 Keychron 的键盘啊，具体型号为 Keychron 的 K8。其实我不知道这个单词怎么发音啊，到底是 Keychron 还是 Keychron？ 不过他们现在已经有中文名字了，叫这个可创。如果经常逛油管的小伙伴应该会对这个牌子比较了解，因为他们家最火的一款呢是 K2， 有很多 YouTube 大佬呢都出过视频。Keychron K2 is the Keychron K2 wireless. The Keychron K2. 其实我自己呢也是有一把 K2 键盘的，在早期视频中还出过镜，只不过后来呢我一个朋友觉得它好看，就把它给强行拿走了。他们家除了这个 K2、K8， 还有这个 K1、K4、K6 型号。如果后面有机会的话，就跟大家分享一下吧。那么作为一款量产键盘，它到底火起来的原因是什么呢？看了那么多评测呢，我觉得第一个是它的颜值很高，这个灰色跟深灰色，还有一个橙色的这样的一个配色，我是非常喜欢的。还有一点呢，就是因为它其优秀的 macOS 的这样的一个适配啊，那么就是说对 Mac 用户是特别友好的。那么它们究竟好在哪呢？那么接下来就跟我来仔细的看一看吧。OK， 简单的一个开箱上手之后呢，接着我们来深度体验一下这款机械键盘。首先我要说明的是呢，这个是从官方旗舰店入手的。之前如果你想买这个 Keychron 家键盘还是挺麻烦的。K8 这个87键配列的键盘呢，选择项还是蛮多的。当然我是这个直接一步到位，买的是可插拔换轴，带 RGB 灯光5金版，也就是有一圈这个铝框。轴体呢是加大档的轻轴，当然你还可以选择这个红轴或者是茶轴，价格一样都是588。好像还有光轴版本的，隔壁 UP 主的 Max 出过光轴的评测，有兴趣小伙伴呢可以去看一下。最便宜的塑胶版啊，不可换轴白光是428，我买的时候呢就顺便加了这个胡萝卜掌托。他们家这个掌托你要单独购买的话是99，如果跟键盘一起买的话是要便宜个40。到手之后呢，我发现这跟这个罗技 MX Master 2S 鼠标一起用呢还是挺搭的，都是这样的一个颜色啊。这个我用了3年了，可能现在缺少呢就是这个 Magic Board 触控板了。Keychron K8 是支持蓝牙和有线的双模机械键盘，蓝牙版本呢是 5.1 的，通过 FN 加1、2、3组合键呢可以实施3个设备的切换连接，这个要好评。平常你要切换模式使用的话，左侧边是有个切换开关的，最里面是个 Cable 有线模式，中间 Off 就是关闭，最上面呢是个 BT 蓝牙的一个连接，数据接口呢是一个 Type C 的。一般的接口的话是放在键盘这个左侧或者是中间啊，但是好在这个它自带的这个数据线呢是一个弯头的 Type C， 直接插上去就可以了。不过它这个数据线是编织线材质，有点偏硬。键盘内置了一个4000毫安时电池，感觉跟手机的电池容量差不多。续航时间呢大概有80个小时，最长使用时间是3到5周的样子。这个具体还得看你的使用时间以及开不开这个背光了。充电时间约为6个小时，以上呢都是来自官方的数据。键盘这里呢有这个3个指示灯，分别是这个充电的指示灯，还有一个蓝牙的，还有一个键盘大小写的切换指示灯。再来看看这个键盘的重量怎么样吧。确实这个还挺沉的。我们来看一下啊，也可能这跟这个铝框是有一定的原因的。我是比较喜欢这种沉的这种手感的啊，就是稍微踏实一点。键盘重的话是884克，然后看看这个键盘托吧，键盘托是304克。其实这一周铝框是可以拆下来的，就是用螺丝刀把这个4个螺丝给取下来，然后呢可以把这玩意染成绿的，换换口味。其余部分呢就是这个塑料材质了。键盘背面还是挺简洁的，中间有个这个商品的标识，一共加起来共有5个这个防滑垫，同时支持2段式的脚撑调节可以适应不同用户的使用习惯。因为 Keychron 家的键盘高度确实还是蛮高的，建议还是搭配一个掌托使用会更舒服一点。这里换个角度拍摄，前面呢啰里吧嗦说的比较多，那么下面就进入这个正式体验环节。Keychron K8 呢原厂配列就是 Mac 模式，从下面这几个 Operation Command 键就可以看得出来，而上面的 F 键功能区如果对比一下苹果自家的妙控键盘，你可以看到是一模一样的 F1 到 F12 这个字符都是一样的，这就意味着你使用的是苹果笔记本或者是 iMac 台式电脑呢，那么这些按键功能都是可以直接一一对应使用的，就不需要你再去熟悉新键盘的按键布局或者用软件一个一个修改了，体验上呢会好上不少。
我现在是在这个黑苹果系统下面使用的，除了不方便调节外接屏幕亮度呢，其他都没什么问题，很方便。相比 K2 的84线紧凑布局呢 ，K8 的80线布局就很舒服啊！不知道小伙伴是喜欢这个紧的还是松的呢？这多出来3个键分别是这个 Option 键、影色的插入键，还有一个语音唤醒键。在 Mac 模式下呢，你可以唤醒这个 Siri， 然后在 Windows 下呢，可以唤醒这个小娜。影色的插入键呢，对程序员来说是特别友好了啊，懂的都懂哈。总之呢，我个人觉得87键算是在外观尺寸和适用性之间呢做到一个很好的平衡。有跟我一样看法小伙伴扣个1。这里还有截图键跟灯光键 ，RGB 版本键盘呢是支持17种光效的，白色背光版本是支持15种灯光特效。这里呢就给小伙伴们展示一下啊，我先把这个灯给关了，让我们来看一下。不知道小伙伴们觉得怎么样啊？如果平常拿来玩游戏的话，我觉得还是能增添一些氛围的。我觉得这个是完全够自己折腾了。可能小伙伴觉得 RGB 什么 low 啥的，我觉得有时候来点 RGB 调节一下气氛还是挺不错的。平时换个安静的白光啊，这样就行了。键帽方面呢，虽然没有采用这个 PPT 妊娠滑啥的，而是 ABS 材质。虽然 ABS 用久了容易打油，但我自己对于这个 ABS 是不排斥的，因为在手感方面呢会更为的细腻爽滑啊，透光度也不错，有点像这个婴儿的肌肤。日常使用的话，多加清洁一下，整体还是可以的。键帽高度呢为 OEM 啊，雷雕字符的设计呢也是非常的纤细，有一股浓浓的麦克风格啊。如果你碰巧看上了这个键帽呢，他们家也是有单独售卖的，87键是63块钱。不过还有这个采用 PPT 热升华工艺的原厂高度键帽，不过价格就直接窜到了199啊，有点贵。那么接下来就拆几个键帽，看看轴体。正好我手上有个平时解压用的这个加达龙试轴器，我们先来听听这个试轴器的一个效果吧。这次选择轻轴版本的原因呢，就是想尝试一下这个轻轴噼里啪啦的快感啊，敲起字来就是很舒服。如果你在寝室用的话，可能会更酸爽啊。等过段时间的话，我就准备换一下轴啊，因为我自己还有一套这个加达龙的这个黄轴，也是一个透明的。然后呢，因为它是可插拔的嘛，就展示一下它这个轴是怎么换的啊。如果你可以自己动手的话，还可以把这个轴稍微润一下，我润了一下，润了一个轴，就感觉润过后跟不润的差别还是有的啊。然后我们先换一个中间的这个轴吧，可以看一下这个区别啊，这是它自带的这样的一个轻轴，然后这是我买的这个加达龙的黄轴，插进去倒是挺简单的啊，免了你去焊接的这样一个麻烦，但注意啊，针脚不能插弯。这个轴就这样换好了，等后面再出一期这个它的一个整体改造过程吧。因为它后面如果你可以加上它自己包装里面自带的这个消音棉就是消音棉，然后贴进去，整个隔音效果会好一点。我看有别人这种 DIY 的，然后再把整体的轴换一遍，然后润滑一下啊，整体就差不多了。如果感兴趣的话会出期视频。还有一点呢是它这个键盘呢是考虑到 Windows 用户的，就比如它这边有个专门的按键切换到 Windows， 然后你再把这个增补键帽给它替换一下，在 Windows 下也是完全可以使用的。感觉这键盘还是挺不错的啊，Mac 用户的话可以去考虑一下。